其实台湾很多地方都有火把节的活动。那这个根源或者是真正的历史，我想各有各方的说法跟考究了哈。那瑞芳老街观光推展协会呢，在去年办理第一届瑞芳火把节，其实都跟我们内心的声音是一样的，就是一个初衷。小时候，我们这一票人没有所谓的什么灯会，我们只知道，每当过完年之后的元宵，隔壁邻居大哥哥，他就会带着我们这些小弟弟，拿着灯笼，拿着火把去夜游，穿遍瑞芳的各个巷弄。时间到，大家都很自动的归队，去夜游过程中去防空洞探险，去找蝙蝠。这就是我们儿时元宵节的记忆。瑞芳老街观光推展协会在去年基于这样的一个初衷，创立了第一次的瑞芳火把节，希望透过火把的薪火相传，由我们这个中生代，把老一辈的记忆以及我们儿时的记忆来做一个呼应，传承给现在的小朋友，知道他的父母亲以前怎么样过元宵节。我更记得那时候学校都会要求我们要做灯笼，都是给父母伤脑筋。那个时候每当要交这个寒假作业，大家就会去找牛奶罐，然后呢家里就铁钉加铁锤，在那牛奶罐上面钉上你自己喜欢的符号，这就是最传统的台湾的元宵节。瑞芳老街基于这个意义，所以今年扩大了这个火把节的内容。我们今年火把节从下午2点会有不同的活动开始展现，跟欢迎各位的贵宾来宾。今年更加入了瑞芳老街的历史导览。在整个活动的开始，从白天你9点其实就可以来，那老街的导览人员就会开始准备。你来报队、来报团，就会20分钟、30分钟一团的出，帮你介绍瑞芳老街。那到下午活动2点开始报到的时候，在老街的一个空间里面，会有开始让大人带着小朋友来做这些所谓的传统灯笼，就是由我们瑞芳清洁队所提供的牛奶罐，那再加上我们的志工来教导。那接下来到晚上的这个过程里面，中间会有2个很重要的团体。第一个是我们瑞芳新古坊黄格志黄老师所带领的团队，哎，大家请鼓掌。瑞芳新古坊呢，现在在瑞芳区的小学几乎有80%的小朋友都是他教的。他们跟在100年的时候受总统府之邀，在带领着瑞芳国小的小朋友去总统府表演。那另外一个团体是我们新北市瑞芳区的瑞芳高级工业职业学校的一个热音社，在2014年新北市政府所举办的热音联合竞赛里面，获得这个热音团体的团队第2名。我们主唱在这个团体，那这个主唱吴少成，他更在当年拿到吉他手的冠军。更人家感动的是我们的新年的校长严校长，为了鼓励这个团体，为了鼓励这一个主唱，花了大概2个月的时间，邀请伍佰到瑞工去指导这位学生。当然，伍佰他非常的热心，这样的一个秘密行程没有曝光，这样的一个秘密行程只有瑞芳人知道，这样的一个秘密行程，我们就默默的进行。那我想。这是身为一个长辈，身为一个学者，身为一个老师跟校长，对一个下一代年轻人最大的鼓舞。那我们等一下都会有他们来帮我们表演。那接下来呢，我们就先欢迎我们的瑞芳新古坊来为我们带来一段当天会表演的一个乐曲《古乐传奇》，掌声欢迎。
黄德志带领的团队，谢谢。接下来我们来邀请我们的瑞芳高级职业工学校的吴少成所带领的乐音社来为我们演奏。他今年说要为我们老街的火把节写一首曲目，我不知道今天是不是这一首啊？哦，那我们等一下先给他们一点时间哈。去票吗？对。那我知道他们每天都在练，我们希望他真的写出一个曲目，以后就是我们火把节的主题曲。其实，在我们瑞芳艺文慢慢在发扬，就是透过学校、社区跟一些民间团体以及政府的协助，那现在一直朝着这样一个进步跟成熟的发展。那我觉得大家都知道黄金三城，大家都去看矿工啊，看黄金博物馆等等啊。其实这样的一个整个带状的一个旅游啊，其实有更多的义务活动可以导入啊。那其实最重要的是让我们当地的居民可以认为这样一个观光是一个生活圈，而不是单纯给观光来玩、观光客来游玩而已啊。心里还是非常有兴趣的。有了上一次那个500去哦，真的是非常的惊讶。后来我看那个500的网站哦，听说这一段影片哦，将近60万人点阅。应该这样讲，我再把那个故事稍微交给在准备哦。吴少成哦，就是我们乐音社的主唱哦，那个挥个手一下，主唱。因为我本身哦也是500的一个粉丝歌迷，因为我的年龄跟他一样大。后来我上网查才知道，我的年龄跟他一样大。那因为500的歌我大概都有听过，那有一次刚好经过他们在那边练团，说奇怪，我们这个东北角的瑞芳高工哈，竟然有出这么厉害的一个乐团哈，然后说那我是不是把这一段那个小故事哈，我就把它主动PO到那个500的那个脸书里面去，他的那个官方脸书去哈。那PO完之后，我想说应该没什么机会了，因为那时候500那么红哦，那4月又要开演唱会哈，然后应该是没有机会来。结果呢，过了大概2个礼拜，他们的经纪人就主动打电话来说，是不是可以找个时间过来这样？然后他说不可以找任何的媒体去了，好，所以那一天只有一家特定的媒体他们带去而已，所以可能跟各位媒体前辈非常抱歉哦。不过后来好像有蛮多家电视台跟新闻媒体都有报这一段了哈。那也感谢各位有机会给我们这些小朋友哈，再多一次鼓励好不好？谢谢，谢谢。好，我们谢谢校长。那我们接下来就赶快来听吴少成他们带来的乐曲。是8月。
确认了一下，就是这首他写的。我刚跟学生确认。好，那我们在火把当天应该还会再听到啊哈。好，那我们再一次谢谢他，谢谢吴少成。那我想跟各位说，他写歌，他唱歌有一个很重要的因素，他要让所有人知道他在瑞丰，他要为瑞芳发声，他是瑞芳的一份子。那希望透过他的歌声，他们热音社来传达我们瑞芳的声音。那我觉得在台湾很多地方，社区也好，学校也好，都需要这样的一个主动，甚至愿意想要为这块土地付出的人。这么小，对不起，对不对？这样的年轻人，他就一开始有这样的热忱，我想这会延续他未来为社会的贡献哈。好，那我们接下来欢迎我们的长官致辞。首先，我们欢迎我们新北市瑞芳区大家长陈区长。好，我现在的我们主持人，其实他的身份是一位里长哦，各位都不晓得，我们这个里长非常的优秀哦，我们的里长，我们最近的里长，那另外我们还有科里长哦，2位里长哦，以及我们的校长，包括我们的馆长，包括我们的理事长哦，以及在座的这个媒体好朋友啊，大家午安，大家好，我想非常高兴哦，这一次能够这个来参加这个我们这个瑞芳这个火把节的一个这个记者会哦。我想我们的记者会主要目的是要传达的精神，我们刚刚我们里长呢都已经跟大家讲得非常的清楚。那这个活动呢是在21号，也就是元宵节的这个前一天下午的时间呢，我们是5点会开始。那之前也有相关的表演哦，那我欢迎所有的这个好朋友都可以来到瑞芳。那早上呢可以到瑞芳来走一走，不管你要到黄金博物馆，到我们的九份老街，以及到我们的鼻头海岸，我们山海连线有非常多的一个风景点。那甚至我们的火车站前后都有非常多的美食包括我们的美食街，包括我们的藕姨，包括我们龙凤腿等等都是非常好吃，而且又好玩的一个瑞芳的一个行程。那大概下午3点呢就可以左右2-3点左右呢就可以到我们这个老街后面来参加我们这个 DIY 的这个灯笼的一个行程。那同时呢，瑞芳区公所这边还有准备200盏的这个市府所这个小提灯呢，要送给我们现场呢。如果我们真的没有办法去做那个环保的灯笼呢，我们也有准备这个小提灯要送给我们到现场的小朋友。那我想大朋友带着小朋友，在这个5点多的时候，大概天要黑的时候，我们就准备这个火把，还有我们的各个小提灯大家呢沿着我们这个秀旗路嘛一直北36线一直来做一个这个火龙这个游街我想这是一个全国非常也在去年也是在这个理事长跟2位里长等等这个带动之下，我们今年办的第2届。那我想1年比1年会有更盛大的一个活动的演出。那同时呢，我刚刚看到也非常的感动在我们瑞安高工校长的带领之下，我想我们东北角的五月天应该就要快要出现了我们东北角的五月天就要快要出现了。我想给年轻人鼓励，给年轻人机会这是我想我们未来在瑞芳的一些大大小小活动呢，我们也都希望能够邀请到这个优秀的这个团队能够来做一个相关的演出。那我想最后我还是代表瑞芳区呢欢迎所有全国的好朋友因为名额应该还有吧，是不是？我们还有名额我们有准备400支的火把嘛，400支的火把所以这个都不用报名直接到现场参与就可以了，是不是？有网络报名，有网络报名抱歉，有网络报名不过也欢迎大家可以来共襄盛举一下我想这个非常有意义的传统的一个活动那总之在这边还是祝福大家身体健康、阖家平安。那一起来瑞芳玩，谢谢。好，我们谢谢区长。接下来我们来欢迎我们黄渤的黄金博物馆馆长廖馆长来为我们致辞，谢谢。谢谢主持人，各位媒体朋友，还有我们区长校长、2位里长还有理事长，他们瑞丰的这些未来的5月天大家午安，大家好。真的非常高兴能够代表文化局来跟瑞芳区这项活动的所有的参与的伙伴特别局长交代要特别来跟各位致谢一下。因为我本人是在黄金博物馆服务当然有在地的一个渊源。事实上，区长虽然是刚上任，但是水晶球这个已经是国内外驰名的台湾地区最夯的一个旅游景点
自己过年大年初2上班，几乎下不了山，那一天是爆满的。平常日也是这样，在过年这几天是每天都有13000个人左右到黄金园区来那虽然我们水晶酒是一个观光旅游一个圣地但是在地的文化的传承，我想这个不仅是观光旅游的一个重点，做出自己地方的特色，一个在地的文化的一个显现呢，那更让外地来的游客更能感受到我们瑞芳整个一个活泼、有历史渊源跟有未来的一个传承活动。我想新北市政府为了鼓励我们29个区公所因为有些在偏乡，有些是交通比较不方便，都能够发展出自己独有的特色的文化。我想，我去年刚上任，去年上任就会看到瑞芳第1届的火把节，今年有幸能够再继续参与第2届。我想未来有机会，我们应该让这项活动能够继续传承下去。瑞芳不是只有金矿，不是只有铜矿，也不是只有煤矿。也不是只有旅游啦，在地的民众的凝聚力，我想是最重要的。今天2位里长在这边，又有我们蔡理事长，我想各位能够自动自发能够组织这些艺文团队，还有各级利用在地的各级学校的这些资源，凝聚着这个自己营造出自己的文化特色。我想这是新北市政府乐观其成的一件事情，所以我也是代表文化局呢，在这里谢谢各位的辛苦。我想预祝这次活动能够顺利成功。但是因为晚上游行拿火把虽然火把是安全火把，不过还是要注意交通的安全跟沿途的一个安全的工作因为看到火把，我以前在高雄办体育，拿火把我是很有经验，因为都是圣火嘛都是圣火，那个火把怎么制作？当然有各地不同的一个特点但是基本的原理都是一样。古时候没有电灯，没有手电筒，那我们拿什么？在山区要走路，那当然是拿着火把。请各位闭着眼睛想象一下，我在一边漆黑的山路上面，一群人就这样拿着火把这样往上面走，你闭着眼睛想，那个景象是多么的令人感动，因为你要向着漆黑的天边一条绵延不断的火龙就这样走上去。我想这种感觉，我们这些年轻的朋友，您可以有机会来参与，未来也希望你能够把这些传承留给你们的子孙谢谢各位。好，我们谢谢馆长。好，那我们接下来就准备我们的启动仪式我们请我们工作人员来协助一下。因为我们这个是室内所以没有办法用实体那我跟各位媒体朋友报告一下你们看到这个看板上面那个是枕木，就是火车铁轨在走那个枕木。那我们这都是照我们自己设计的尺寸那因为那个真的很重，本来要搬来现场的确是有点难度那因为这个其实都有消防嘛，那也没有办法真正的点火。然后我们昨天已经有释然了，我们都已经准备好了那我们接下来就邀请我们这些贵宾那为我们这个灯火相传，潜龙再现这个仪式来做启动。那我们现在就假设说我们现在开始那我们活雷方火把节启动仪式点火开始。可以吗？
OK 吗？可以吗？好，谢谢各位媒体好朋友，谢谢台上的这些贵宾。那我们接下来就是媒体联访哈，那也欢迎各位媒体朋友针对刚刚以上的一些报告，如果你对任何有一个想要更深入的了解的，再欢迎你们到前面来，或者是自己找我们今天与会的贵宾啊，谢谢。那个协会这边有准备了一些文宣品，在左边的这个地方，那也欢迎各位索取，谢谢。